去呢？你就不可以挂美国国旗？你有什么权利管我？你是在挑拨中国人民和美国之间的关系啊？怀疑你是个间谍。这段视频主要就是讲在这个最近的四个同胞在俄被杀的一个情况。Hello， 大家好，我是八九。最近呢，习近平召开了邓小平120岁诞辰纪念大会，而习近平的弟弟也在会场其中低调的在倒数第二排，而习近平大战邓小平，挺过了苏联倒台以及八九春夏之际的政治风波，那这个就是我们俗称的八九六四天安门事件。所以这也反映出了先前很多反贼讨论的，为什么中国的一些书店啊摆放了邓小平的特展呢？为什么邓小平这个改革家在三中全会上突然发布又下架了呢？原来啊，这一切都是习近平为了提前铺垫市的风向做的准备，而我认为习近平是借由邓小平的改革开放的光环给自己点上贴金，那怎么样都看不出习近平他被架空了。还有一点就是习近平在会议上提到了反台独，捍卫中国国家主权领土完整，所以并没有放缓跟台美的冲突，也并未要走回胡温时代的温和派路线。那更重要的是什么呢？前几天中国总理李强他出访了俄国会见了普丁，不仅带了国务院的官员之外，还带了中共陆军司令以及上将等人代表团与俄军国防部开会，并且共同发表两国军事合作声明。所以这再次证明了习近平不但没有被架空，还继续在乌克兰反攻俄国领土之后啊，扩大合作与其交流，完全不怕西方扩大对中国的制裁。那我们可以发现啊，俄国发出的声明啊，表示中国是亲密的朋友以及盟友，但是中国外交部的发文并没有提到这一段。但不得不说啊，俄方这招啊，中国也常用。比如说乌克兰外长来到中国的时候，明明没有发的，中方却把它硬扣上去，或者是越南方他又讲的话，中国把那段话给拿掉，甚至是加油添醋。所以父子之间啊，都是一样的，而中共啊，还是继续的走老路。表面上不以盟友相称，但私下还是继续与俄国扩大，不管是经济合作或是军事合作。而根据俄国在华通讯社的报道，双方正展开10万亿卢布的20几条合作项目，换算下来就是7800多亿人民币。我们看一下中国经济每况愈下，2024年1月份到7月份，民间累计同比投资是0%，最高民间投资点在2021年2月份来到了35.4%，现在直接归零。中国核心城市房价下跌30%，烟草行业高管降薪30%，银行分长降薪40%，茅台滞销卖不出去降价。所以你们可以发现，中国的 GDP 报表中的大项目只会提到，投资项目中国金额为多少多少，投资金额占中国总 GDP 的几%几%。但是我们把这个大项目的投资拆开来看，可以发现有政府投资，还有民间投资跟外来投资，而这些投资项目大部分都是中共政府充数据，政府自己投资自己的国企央企，反正小粉也不会去查细项。所以你看啊，中共他还有余钱投资正在被西方制裁以及面临战争的俄国这么多钱，你们是看好俄国未来会战胜甚至统治欧洲，还是你们是被迫只能支援俄国呢？这些钱不投资在经济非常差的中国，你反而投资在面临战争的俄国，你说有道理吗？那我们来谈一下为什么中共一定得支持俄国。当然不外乎就是大家耳熟能详的哈，俄国倒台之后，大家的众矢之的与注意力就会全力的放在围堵中共，所以中共目前也只能帮助俄国。除此之外，其实还有一个更核心的价值，那就是即便苏联倒台了，但是俄国境内还是有许多关于中共从毛时代开始的机密历史文件，而这些文件相信啊，个个都是大料的。如果俄国倒台了，或是中共不愿意帮助俄国，那只要这些文件啊一流出，中共非常难洗地，毕竟是自己的俄爹流出来的历史资料，这个会对中共的政权以及小粉红心中造成严重的冲击以及不可抹灭的伤害，信仰瞬间崩塌了。所以中国只能拼死与俄国绑在一起，不管中方领导人愿不愿意。只是不巧习近平啊，他刚好想打台湾，如果帮助俄国度过这次难关，未来打台湾可以有很多军事上的俄军资源以及这个经验可以接近，甚至可以利用朝鲜在半岛牵制日韩，俄国也会提供军机场给中国，让他们可以直接飞去美国的本土阿拉斯加，给美国造成伤害。别说不可能，8月初的时候
俄方确实就这样做，给中国提供机场续飞续航力，让他到阿拉斯加附近去转转。所以中俄合作是不谋而合，除非今天呢，圣上是什么温和派的团派，才有可能是被俄国逼入局的。但习近平不是啊，他是迫不及待的跳入火坑。近期也传了不少小粉红跑去俄国参军，仅仅训练了不到一个月就被推上战场，在接到任务后还是一头雾水啊。所以这个任务到底是什么呢？直到下车才发现，哦，我到前线。到前线之后，俄国教官才跟他说，来，你现在就变成冲锋突击队了，去吧，孩子们。仅一天，两个小粉挂了。那边的阵亡率啊，就是人进入战场到基本上你死8到10个小时。这段视频主要就是讲一下这个最近的四个同胞在俄被杀的一个情况。4天之前吧，刘杰、刘宏伟两个人执行任务啊，我听说，刘宏伟是踩到这个触发式地雷，然后对面的这个投弹机啊，5个弹，另外一个小个子刘杰2个FPV没了。我希望在这儿，如果说有认识他们的这个家人、朋友、同学，联系一下我，我会想办法去和这里的俄罗斯人沟通，至少给家里边人一个告慰。而在网络上，现在流出一段影片，一批中国人在莫斯科排队，由军警指挥，不晓得是过去干嘛的。你说当交换学生，这个看也不像啊，这个感觉像什么军事化训练是吧？难道是中共送去给俄国当肉盾炮灰的吗？还是怎么样？欢迎大家在下面分享自己的想法。甚至有些参军的小粉红抱怨工资被拖欠了很久，甚至被扣欠军费。而我发现一个很好玩的现象，俄方现在在跟乌克兰提出交换人质，主动提的。为什么？因为乌克兰现在打到俄罗斯境内，对吧？俘虏了非常多的年轻人，而这些年轻士兵啊，原本就是做后勤的，给那些在乌克兰领土那边做前线的人当后勤单位的。为什么前线的那些战士被俘虏，俄国没有过几次主动提过要交换人质，而后方那些后勤的俄方主动率先提要交换人质？那些后勤的是谁？是俄国的红三红四代，让他们上战场去后勤磨练一下，这个国家接班人轮到他们手里的时候，他们当上一些高官的时候，他们有政绩，对吧？哎，老子以前参加过这个俄乌战争啊，我以前上过战场的呢，只是你不说自己是做后勤的，对吧？所以这个会给普丁造成一些不小的压力。那些俄国的小造价人就说，哎，我儿子被俘虏了，普丁你去给我谈条件。1个、2个、5个、10个、200个小造价人这样子去要求普丁，对普丁来说是一个小压力，对吧？那我是给其他爱国小粉一些建议啦。军事实力排名的俄国都打得如此艰辛，还被反攻。之前不是很多小粉红拍片，乌克兰给台湾做了很好的示范，怎么一天之内变成俄国领土，台湾未来也会一天之内变中国领土。哎，你要确定你说这个话，你如果按照这个模板的话，就是台军现在在福建、在广东了。如果俄国都打得如此艰难，更何况是需要渡海的台海战役？别跟我说飞弹下去就完事了哈，俄国的飞弹跟核弹比你中国多呢，他怎么没有像你说的那样，哇，一颗飞弹下去，200颗飞弹下去，完结乌克兰？你是看不起你爸国啊？所以呼吁你们多去参军。把俄国战场当作是台湾的前哨战，毕竟你们可能连枪都没摸过。你不要说什么啊，中国的解放军就够打台湾了，俄军难道不够打乌克兰吗？啊，为什么还要强迫征召？不然你们在中国失业当烂尾娃，你觉得有比较好吗？还有一名中国网红跑去俄国拍片，结果在 B 站上曝光了俄军的动线以及坐标，你不说我都怀疑你是不是美国间谍了哈。最近厦门大学两岸城市规划研究所出了一份报告，结果马上就被美国华府智库收藏报道。这个报道之后啊，厦门大学立刻删除该篇报道原文，里面啊不仅提到要怎么统治台湾，要尽快的打下台湾，而且这份报告也不小心承认了台湾经济比中国发达是不争的事实，所以要如何管理是非常难的一个题目。香港制度已经失败了，台湾人不会再相信香港制度了，所以我们要让台湾的亲中政党的人去统治台湾，甚至让退休的台湾军公教去各地当领导，给他们一些小甜头。那未来啊，包含货币的过渡、选举制度的存废、繁体简体的去留、教材以及学制之间的转换，都是循序渐进的。我可以跟各位说啊，比如说他提到的这个干部训练，我就非常清楚，很多台青到那边啊，有部分的人是参加一些聚会，
其中中共也有跟他们提到这一点，未来统一台湾，他们可以优先得到管理台湾各地，看的是什么官，分什么官这样的权利。当然有些人天真的以为真的统一之后他不会变成弃子可以当上高官，或许可以，但那只是短暂，赵家人不可能将权力永久的给非红色家族的人，你也进不了核心周边。而为什么我知道，因为最近确实有不少看清真相甚至被欺骗被铁拳的台青跟我讲这些事情。我们还可以发现，台湾的国安以及外交高官，这几天跑到了美国华盛顿跟美国高官秘密会谈，对此中共还表达强烈抗议。你说这个时间点刚好也对应上李强出访俄国，还有印度总理到访乌克兰，而中国媒体并没有给热搜与大量的报道在印度这件事情，反而是拿印度的社会案件这些破事来当作热搜的前五名头版，你不觉得有点欲盖弥彰吗？所以各位烂尾娃们，靠你们帮圣上加速了。今天影片到这结束，喜欢记得订阅，不喜欢记得一定要帮我封锁。我是八九，下次见了，拜。